正极无能啊！如今公主已经不在人世了，我愧对公主的救命之恩。 娘，孩儿不孝，孩儿救不了你，我也保护不了公主。娘，你告诉我，我该怎么办？我该怎么办呢？郑副卫，公主的灵柩马上就要出宫下葬了。 你不去送别公主吗？公主已不在人世，送又如何？公主，公主。 这件披风，小薇先前就开始缝制了，只是因为有伤，拖到今天才缝好。大哥看看合不合适？合适，合适。小薇，你的眼睛刚刚恢复，需要调养，不要再做这些劳神费眼的事情了。姐姐眼睛才刚好，就连夜为你赶制。 王大哥，你可别不知好歹，辜负我姐姐哦。彩雀，王大哥，彩雀说话没轻没重的，你别跟她计较。彩雀，你去厨房看看汤炖好了没有？又使唤我。这弓赶得有些紧，不知合不合适。来，坐下慢慢聊。
我要解释清楚。不许去！你别想出去！才去！我说不许去！你是妖？是妖又怎样？你我同修，你沾了我的妖气，可还舒服啊？你对我下了什么妖术？不是妖术，是蛊，同心蛊。我给你下了我的同心蛊，从此以后，你就是我的人。你休想！你这个妖孽，我一定会杀了你！你不会的，因为同心蛊，我死了你也要死。你不会想死吧？你身上有妖印，你我是同类，没错的。我是人，你才是妖。当人有什么好啊？你看看你身边那些人，哪个是真心对你的？你不是喜欢李靖吗？可是，李靖是真心对你的吗？闭嘴！公主已经不在人世，休拿你的脏嘴来污蔑她。好一个痴情郎啊！公主根本没有死，你被他骗了。你胡说！公主今日已经下葬。下葬的呢是空管。公主为了躲避和亲，使出诈死、欺瞒天下这招。而你呢，不过是他利用的一条狗罢了。任由他摆布，用完了就丢在一边了。公主没有死。是啊，你对他以诚相见，可是萧阳和莫侍卫却骗了你。可见，他们根本没有把你当成自己人，也并没有信任你。枉费你还认认真真的对待他。他们无非在利用你，只有我才是对你真的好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他们不信任我？你这妖印，可不是我和我义父所下的。看来义父说的没错，你我是同类，早晚你也会变成妖的。只要你好好跟着我，你就会有享不尽的荣华富贵。到时候，权力、美色，你都应有尽有。娘娘，陛下请娘娘觐见。知道了。嘘，郑副委，你干嘛鬼鬼祟祟的？巧儿姑娘，你跟我说实话，公主是不是没死？郑副委，这话可不能乱说啊！公主的灵柩可刚刚下葬，棺椁里是空的，公主根本就不在里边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什么怎么回事啊？公主香消玉殒，这是大家都看到的。巧儿姑娘，你跟我说实话好吗？公主确实，她确实。公主没死，你自己知道就好。她为什么瞒着我？
公主为了避开和亲而假死，就是为了不想牵连更多的人。她不告诉你，自然是为了你好。你不是为了求功名才来京城谋职的吗？公主怕万一失败，会连累你，所以才会隐瞒。为我好，我看根本就是不信任我，把我当外人。郑副委，你说什么？没什么。